近日，吴亦凡身穿廓形西服、迷彩高领衫，搭配格纹阔腿裤，出席汽车夜。西装宽松而又休闲的版型，让他的身材看起来更高大，也更加有气质。脖子上佩戴的大小不一的珍珠项链，采用了叠加的搭配方法，一点儿也不俗气，也不会觉得太娘。相比于大金链条的酷链饰品，吴亦凡用一条珍珠长链而替代，使得珍珠的光芒更加温润，和整体黑色也非常搭配。最主要的是，在珍珠的光泽之下，衬托它更加华丽有气质，复古范儿十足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